怕使記憶有氣味而染滿每一區。梧桐古樹3000歲，問下牧民回不去。如已被掃清，如葉也在這裏陪伴古蹟去散步，湖上偶遇湖水。誰的剪影會掩蓋我歸宿我情緒裏？如平常生活少不免暫時沉下去，前事要突襲我都並沒抗拒，無論怎擺脫往事也暫託在我的身軀。是日不管走得多遠也向我揮手，怎麼去拒絕俘虜我的這種無形之手？逃走，我愛過忘掉幾多，始終心口驟雨般親吻我，驟然懷念我。